而当时就是一个对当时的蒋经国，我们的那个中华民国来讲，是一个相当好的机会，因为就是当时天安门学运领袖，他们呢已经把天安门广场给占据了哦。那邓小平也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哦。那时候好像中国的民主改革已经有那么一点希望了，感觉上好像有那么一点点希望了哦。那时候呢，我们这边就蓄势待发嘛，就说好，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这边就准备要实践我们的我们的这个总理的遗嘱哦，就是也要反攻大陆。那时候为什么倒霉啊？那这时候什么时候不反攻？那偏偏在我当兵的时候要反攻。那时候我们整个战备是提升到1级战备的哦。那可是哪知道，结果中国还是没有像我们之前想象的那么样的对处理这件事情那么样的不能讲人道了就是说出乎我们预期之外的仍然是用镇压的方式然后那时候好像邓小平讲嘛，如果镇压一次能够平静的40年，那为什么镇压呢？结果刚才你们从影片上已经看得到了那整个镇压血腥的这个过程那当时的这些民运人士呢，都流亡到海外去包括柴玲啊、陆海西，那唯独黄丹郎先生呢，他坚持留在北京。然后他留在北京的时候呢，就被捕了就民运里面的这些人士好像你也是被通缉的21个人，名单里面21位嘛。那结果就也入狱服刑了两次入狱服刑了2次。那最后呢，就是在这个克林顿要访问中国的这个情况之下呢，透过外交的干涉，然后呢，让王丹先生能够这个出狱。那出狱之后呢，在1998年就到美国。到美国呢，就开始念他就开始走入这个学界，然后在这个哈佛大学呢，也拿到了这个历史及语言学的这样一个博士学位。到2008年的时候呢，我就来到了台湾。来到台湾的时候呢，那王老师就扮演一个学者的这样一个角色在清华大学，在成功大学，在政治大学包括现在马上要去中正大学，在各个学校然后开始在培育我们下一代然后那当然了，培育下一代呢，很重要的一个精神就是怎么样民主啦，就是要培育一种民主精神那能够在这样子的一个体制当中，其实台湾，你说台湾民主归民主但是台湾的民主还没有完全成熟这个也许待会我们可以请王丹老师来跟我们讨论他的观察那中国大陆当然民主它的可能性有没有？那我们今天题目把它定成中国民主的想象想象就是说它有可能出现，但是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出现。那有可能就是明天，有可能是10年，有可能是20年，或者永远那只是一个遥不可及的未来，这都不知道所以，但是民主到底为了什么呢？民主真的好吗？如果像中国大陆那么大的一个版权，那么大的一个版图，它必须牢牢的这个中国共产党牢牢的准备把它控制在手里的话，那么真的可以实施民主吗？类似诸如此类这些问题我想可能都是大家会有兴趣讨论的问题那我就把题目定成一个中国民主的想象。那今天是我们哲学星期五以哲学星期五这样子的一个讲座的名义来办，所以哲学星期五有一个特质这个特质就是说，这个讲座不是每一个人都是平等的所以这个讲座每一个人都有发言权，都可以拿麦克风的发言权。所以呢，我们本来有一个习惯是每一个人要自我介绍，然后让讲者来认识你。但是时间上好像不允许我们今天人比较多，不允许我们一一做自我介绍。我用问的好了，好不好？我用问的是云科的同学的举个手，好不好？来，我们让云科的同学，好，谢谢，请放下。那校外人士就是说不管你说校外人士啦，还是我们前辈啦来，校外人士来举个手庄老师还有这个，好，谢谢，请放下那我来问一下学院我们云科有4个学院，设计学院是云科算是怎么样指标性的一个学院然后工程学院是相当强的还有我们的这个管理学院还有人文学院。来，设计学院的同学举个手，设计相当多设计学院好，谢谢，请放下。设计学院的同学一般来讲都很有他自己的特质，很有自己的想法，但是在台湾这块土地上，社会学院有没有办法让你们的创意能够挥洒这可能也是一个大问题。好，来，那管理学院的同学帮我们举个手，管理学院的同学 OK， 好，谢谢管理学院是我们学校是很指标的
全世界第什么50什么的，可以跟我们讲一下。AACSB 前50名是不是？国际商管学院的认证。国际商管学院的认证，然后第几啊？前几大？不知道第几大了。国际商管认证应该是一个蛮具有代表性的一个指标的的管理学院。好，那工程学院的同学应该是比较还是蛮多的。OK， 工程学院的同学工程学院也是经常得奖在我们学校是经常得奖。我们学校比较可惜就是少了一个人文学院所以我们就希望说透过这个讲座，人文机科学院来取个什么？人文学院文资系的或者是外文英外系大致上就是这2个系那我指的是说比较少像社会系啦，或者是政治系啦，或者是哲学系啦，类似这种课程所以我们就用讲座来让我们的课程能够更丰富一点。好，那大致上这是我们今天同学来的一个结构。那可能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可能5点钟，可能很多都在上课吧，可能5点钟才会再另外提进来。那么今天没关系，我们就用一个比较轻松聊天的方式，那邀请王老师跟我们来聊聊天。那也许待会也可以用一点时间来 Q&A。可以吗？用点时间来 Q&A。好，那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王丹王老师给我们带来的中国民族的讲讲。好，谢谢简老师介绍，谢谢各位同学参加，就是有点对不起各位的母亲本来母亲节应该你们回去。现在这个我放低一点。那我画一张。对啊，本来应该母亲节的，还要麻烦大家留下来。那咖啡飞楼这种形式，其实在台北开始，老实说，最早我也是参与讨论创立这种形式的人之一。我们咖啡楼的精神就是比较自由发言，所以我其实不会讲太长，我们到几点？到6点半。到6点半，我大概讲了40分钟45分钟左右。但还是希望有更多的时间说，就是不仅是你们提的，我也想听听你们有什么意见看法。我想在座可能也有一些，我们有没有敢于举手承认自己是中国来的交换生的有吗？有录成吗？还是有几位对啊，因为我们的题目是关于如何认识中国嘛，所以一会儿几位来自中国的同学，当然也有我如果有说的不对的，也可以更正讨论。台飞洛的精神就是互相挑刺然后彼此攻击当然这在一定的理性范围内，所以气氛应该轻松一点比较好。我看每个人都皱着眉毛，不知道是因为我长得太难看还是怎么样那因为我想就是大家都知道将近已经1年了，太阳花学运。这次太阳花学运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当然大家也知道是中国因素。它等于为台湾社会提出一个议题，就是怎么认识中国。其实反过来也会让我们看到，我在台湾已经5、6年了教书，确实感到就是台湾社会对中国的认识，我觉得是颇有进步的这个空间的。那甚至是包括我们来自中国的同学，我们到底是不是认识一个真实的中国？怎么看自己的国家？我今天要跟大家讨论的就是这么一个问题。当然顺便也工商服务一下有2个工商服务时间，一个就是大家也知道，我下学期就到中正了，中正离这儿也不远。然后因为我长期有办一个中国沙龙，基本上都是我们一些陆生同学参加，就是讨论一些跟中国时事有关的议题所以下学期到中正之后，我还会在中正办这个中国沙龙。如果我们云林科大有同学有兴趣的话，当然也欢迎参加。如果你有兴趣下去参加的话，你现在就可以留资讯给我们助教，站起来一下谢谢您。就是有兴趣的话，就到他那留一下资讯的话，我们下学期在中正的沙龙再通知你看具体内容。这是一个。2一个就是，我相信一会儿可能会有些同学的问题会围绕着6·4那我觉得不要。就是6·4这个话题我已经讲了26年了，每年都讲很多次，我至少讲了就是640次应该有了。我实在是讲到我真的是有点懒得讲，所以我就把它就是完全集合成一本书。就是大家如果有看，就堆在外头，我有带几本来，就是叫6·4备忘录。所有关于6·4你能问的，我能答的，其实都在那本书里。就是拜托，就是6·4的问题我们就可以 pass 过去。真有兴趣，那你就去买我那本书，都在里面了。这
这是一种强行的推销方式哈。所以要不然六四的问题问起来，这个就是跟如何认识中国这两个问题的这个密度都太高了。那我觉得，当然我主要还是针对台湾同学来讲啊。其实我题目很简单，就是如何去认识今天的中国。那其实现在关于中国的看法，国际上我觉得走两个极端呢。一个极端就是说，有些人认为呢，就是中国崛起啊。比如说我们台湾的中研院的院士啊，朱云汉最近写了本《高斯在云》啊，说这个习近平上台啊，甲午8大奇迹啊等等啊，就是中国是创造了人类历史上多少个第一啊等等，极尽看好知能事吧。这当然代表一种趋向，认为中国经济崛起啊，整个国家就是越来越壮大。但还有一种极端，比如说像张家敦啊，美国的一个律师就认为中国即将崩溃。我们最近看到沈大卫，原来非常亲共的一个美国的学者啊，也开始转变立场，认为习近平的统治大概几年内应该就会崩溃掉。这个使得外界非常吃惊啊。我个人认为这两个观点都有点极端了。那我自己是怎么看？首先来讲，我觉得对我们台湾同学来说啊，我希望台湾同学能够去，第一点就是你要去区分不同的概念。你要正确的认识中国的话，你应该区分中国、中共和中国人这三个概念。你要这个三个概念不区分开，我觉得没办法去正确认识中国。那中国当然它是一个包含了历史文化等因素在内的一个概念。那中共很显然是一个政治概念，它就是一个政党。那中国人其实是一个族群概念。这三个从我们社会科学角度讲，本来就不是一个概念。所以你如果把中国、中共和中国人的概念完全混为一谈的话，我觉得至少从社会科学角度讲，有极为不严谨，至少是非常不严谨的。所以这是我第一个能建议的，就是分开。而且你们要知道，很多的中国人并不一定完全认同中共现在的所有的做法，对不对？所以你要是把中共所有做的事情全栽在说中国人身上，说中国就是这样，或者中国人就是这样，我觉得那你看到的就不是一个真正的中国。你应该知道，在中国境内，其实很多中国人也并不完全认同。很多时候恐怕也就是无奈，包括两岸政策的问题，就是如何看待统独的问题。其实中国也有各种各样的看法，只是有的看法可以公开发表，有的不可以。而我们能看到的都是可以公开发表的，那个并不一定代表完全真实的中国。这是我讲第一点，就是你要去区分中国、中共和中国人。那么第二点，我觉得要去区分，就是你如果想认识一个真正的中国，你要去区分两个层次。我刚才讲三个概念，第二个就是两个层次要分开。第一个 level 就是说国家这个 level state state， 这是认识中国，中国作为一个 nation state 是怎么样，这是一个 level。另外一个 level 就是 society， 作为一个社会的层面的中国，我觉得这两个中国是完全不一样的。就是从 nation state 的这个 level 来讲我们都看到国家主义啊、发展主义啊这种背景，然后逐渐强大，这些其实都属于国家这个层面。可是另外一个层面呢，就这个层面是比较面目可憎的，坦率讲，就是它借助金钱和武力呈现出来的其实是一种国家暴力的形象，包括比较封闭的政治发展的态势，就是面目可憎嘛。可是与此同时呢，我也希望我们台湾同学认识到，就是在中国中国有另一张脸，中国是个双面的一面是国家这个层面，另一面是社会这个层面，就是公民社会。那我觉得中国的公民社会本身呢，也正在蓬勃的发展，而且中国现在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它的国家的发展态势跟社会的发展态势并不是同一个方向。我觉得这才是中国最大的一个问题，甚至是背道而驰。就是说，来自民间的很多的要求，国家并不以为然那么国家许多做法，民间也并不以为然，所以国家跟社会并没有完全统一朝一个方向走。我觉得这是今天中国真正的中国呈现出来的一个导致中国看起来非常复杂的一个主要的原因。那你如果不把国家和社会区分开来去看中国的话，那我觉得就没办法看到一个真实的中国。你要不然看到的就是作为国家的中国，你就觉得破坏人权大国崛起要不然你看到的就是一个民间的中国，就刘晓波反抗藏人等等。这两个单独起来看都是中国，但都不是全完整的中国合在一起才是完整的中国。那这时候要讲的第一个
就我只能简单的讲讲，一会儿我们再讨论啊。那我讲了中国，那中国毕竟现在是执政的是中国共产党啊。接下来一个问题就是说，我比较有兴趣的问题就是跟大家讨论的什么是中共，怎么看待中国今天统治的中国共产党，尤其习近平上台以后，就习近平是个对党很有感情的人，他应该比江泽民和胡锦涛啊对党都有感情，因为他自己就是党的儿子。我估计写过一篇文章啊，就习近平是谁的儿子？他生理上是他爸爸的儿子，心理上他就是党的儿子嘛，他是完全就是红二代啊，党培养起来的。所以其实习近平对党的建设是非常非常重视的。那么未来执政党在中国发展中起到作用会越来越大。所以怎么来认识中共，我觉得也是很重要一个问题。简单讲，就用4个字来形容我对中共的认识啊，就叫做腐而不败。腐而不败，就大家知道腐败这个词嘛，中间加上了耳部，啊，这就是我对中共的一个基本认识啊。我们先来讲腐，这个腐当然不是腐女的意思哈，就是没人说就是中共是腐女。这个腐当然第一个意思，我讲就是腐败的意思。这个我想连中共自己也承认，就是腐败已经成了这个执政党破坏执政党形象最大的一个东西。所以习近平上来也高举这个反腐的大旗啊。那我的质疑就是说，但习近平做了很多反腐的动作，但这个动作基本上给我们看到的就是抓了一批大老虎给打下来，啊，就是把一批贪污腐败的官员给撤职查办，然后处处判刑，这个是不是就叫反腐败呢？啊，我觉得，如果真正是研究啊这个反腐败的学政治学的，都应该知道，至少从理论上讲，这不叫反腐败，这叫反腐败行为啊，或者反腐败的人。真正的反腐败，当然我们都知道，应该是建立在制度的基础上，就是你去建立起一套制度，让腐败这种行为根本就不可能，或者很少可能去发生嘛。但是目前我们在中共的政治制度调整以防止腐败发生这个层面看到的东西不多，看到的都是抓了几个大老虎。这种打老虎的事情啊，从蒋经国开始啊，到50年代初期的毛泽东啊，到后来什么3反5反啊，中国历史上打老虎一波一波，这就叫政治运动。他说习近平没什么，就是当年轻人没有经历过中国过去那段历史的话，可能觉得挺新鲜，又打老虎，听起来跟武松似的。可是我们是教中共党史的，中共党史上打老虎已经打过不知道多少波了啊，所以基本上这是一场政治运动，不是真正的反腐败的机制建设。这是我说的，所以我觉得这样的反腐败啊，很难就是把腐败真正的驱除掉。所以中共仍然会保有一个特点，就是腐败。那么，另外一方面，我觉得腐败呢，就是大家怎么看腐败这个问题？我觉得中共不太可能完全把腐败清除掉，因为在我看来，腐败已经是中共基本的是它的一条生命线。换句话说，如果没有腐败，请问谁要跟着共产党走啊？要跟着走干什么嘛？你说，如果不是说入了党可以腐败，可以贪点钱。或者说入了党之后，你可以捞到更多好处，请问你入党是为什么？难道你还真的是相信什么共产主义、社会主义这些？有几个人会相信？坦率讲，完全从内心讲，没有几个人真的在相信所谓什么共产主义啊这些。不是说完全没有啊，大概在中国10几人里，你说有7、8个、8、9个、20多个有可能啊，再多了我都很怀疑了。所以今天你说你入党是为什么？当然就是为了好处。那你要说从此进了这个党不许有好处了，那谁还要入党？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腐败接下来当然就是有一种说法，就叫什么反腐亡党啊，不反腐亡国啊之类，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就你反腐搞得太严重，其实这个党的这本来腐败就是中国共产党吸纳社会精英的一种承诺啊，就是你来支持我们这个政权，我们允许你有一定的收入啊，灰色收入。你现在如果把这个收入链条打断的话，我很怀疑共产党接下来的生命力会怎么样啊？至少目前来看，很多官员就开始代工啊等等。但是这只是腐的第一层意思。第二层意思，我说中共腐而不败，是因为这个腐还有腐朽的意思啊。就其实它是个腐朽的党。说腐朽是因为他真的已经年纪很大了，90多岁了。90多岁的人呐，我跟你讲，这我们不是歧视老年人啊，但是90多岁的大部分90多岁的人，就是往往头脑不是很清楚啊。比如说好多村呐什么这些，但也有清楚的，但是大部分就不太清楚。
那党也是一样，国家也是一样，你制度也是一样，你老了就是个集体转换，对不对？我也没有笑他们，我才40多，我都觉得我都已经不如20多岁的时候思路更清晰啊等等。那中共基本上已经快过100年了，其实它已经内部千疮百孔。作为一个这么100年历史的老的政党啊，它并没有很多内在的这些限制，要去改变它是非常困难的。但这个党只要能够维持，看上去它就是棵大树，岿然不动啊。但是我觉得一个形象的比喻就是说，它其实那里头已经被虫子住的差不多了，就过去腐败啊，什么政治运动啊，里头已经住空了，可是它没有倒啊。那它只要它不倒，它依然就是一棵大树。如果你们要去过台南的成功大学，你们就看见那棵大树，对吧？我告诉你，我在成大待了1年，你知道吗？成大的那棵大树，每年国泰银行，因为那是国泰银行的 logo， 国泰银行每年给成大将近100万新台币，就是保护那棵树。因为那棵树要不是每年花100万，早就倒了。它是几百年我都忘了，但是非常非常老，所以保护到把它周围的那周围都几乎已经说不是土了，是吧？那些都是已经高营养质了，维持着那棵树的生长。我觉得我们你有这么被吓到吗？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事实啊，把你吓成这样，真是拍死也放。对，我觉得我们这个党就是啊，中国共产党其实它已经腐朽，但是它花了很高很高的成本，包括维稳经费啊、国防啊、包括政治运动等等，它花了很多很多钱，还维持住这棵大树。但实际上你必须得承认，它已经是棵100年的大树，它本身必然有腐朽的这一个部分。所以我说，腐而不败的腐就是这个意思。一方面，它必然是一个腐败的党；二个，它已经是一个腐朽的党。既腐败又腐朽，那按说这样的党早应该倒了，哎，没有，它还越来越有生命力，至少表面上看起来，你不觉得这就是很值得思考的一个问题吗？为什么？但是所以我们要讨论的说，为什么它腐而不败呢？我觉得当然要这样一棵大树啊，当然一旦风雨飘摇啊，外界环境具备，我觉得它还是会出问题的。而没有出问题，是因为一些基本的条件还不具备。就是那个风雨飘摇啊，就是还没那么大的风，风还不够大，雨也不够大，所以没有飘摇到这棵树足以倒。你比如说，如果真的要这棵大树倒，至少有些条件，比如中产阶级要很强大，独立于政府的中产阶级要真的非常强大啊。我们中国的所谓中产阶级代表的，比如马云、王健林，这个我看比共产党的共产党，而且他们就是共产党的利益同构集团的成员。你说他怎么可能？是吧？成为这种独立的中产阶级，我们不具备独立的中产阶级的强大这个前提啊。第二个，历史上看，这样一个大的执政党要倒，需要有少数人真的是勇敢去冲撞，我们也没有。中国当然有少数人去勇敢冲撞，但是实在太少了。其实我们绝对数不少，你像08宪章啊，300多人签名，这在台湾过去的党外运动时期算多的了。问题是我们人口基数太大了，13亿哈，一平均比例就非常少了，所以我们没有形成一个少数人能够去勇敢冲撞这个体制的前提条件。那这棵大树再怎么腐朽和腐败，它也不会倒。再一个就是统治阶层内部的分崩离析是个前提条件啊。那我们现在看到，它也分崩，它也离析。你看看现在，是吧？国家军委副主席也抓了，什么薄熙来也抓了，显然是分崩离析。可是它还是在一个大的框架下，还是能够维持住基本的团结啊，所以它还没有风雨飘摇到那个地步。等等啊，我觉得出于这些条件来说，我自己基本判断是说，中共就是腐而不败，它是在慢慢的烂下去，但是它还没有烂到能够倒下来的那个地步。至于说它什么时候烂到倒下来的地步，我不知道，那我不知道，我只能就现状来分析。我觉得第一条是毫无疑问的，它就是在逐渐在腐啊。但第二条很清楚，那就是没有败。啊，我觉得这是我个人对中共这个执政者现在的看法。第三个我刚才讲就是中国啊，第二个我讲了中共，第三个我讲中国社会。虽然当然中国社会是个很复杂的议题，我只提一点啊，跟大家做分享，就是我觉得中国社会存在着一个情况，才是中国社会现在最危险的一种情况，是这个情况是外界不太注意到的，但我觉得对未来中国发展来说是非常危险的。就是中国社会中出现了一种暴力之气。这个力呢，不是力量的力啊，这个力就是一个那个户，然后底下一个权，就是在中国人之间，中国人群体，整个中国这个社会啊，弥漫着一种
暴力之气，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危险的。就是大家看过那个电影叫《天注定》，我不知道有没有人看过，有个电影叫《天注定》，就是贾樟柯拍的一个电影，它就是反映中国社会弥漫的暴力之气。如果一个社会人与人之间没有太强的信任感，那么这个社会也充满了仇恨愤怒怨恨等等，那这个社会未来的发展是非常令人担忧的。我认为这个情况其实很严重。就算以后共产党倒了，民主派上台，这个情况都会阻碍中国的进步。这是我觉得要讲到中国社会的时候，可能要跟大家提到的啊。那我就是真的完全简单的当做聊天啊。那么最后，我觉得对中国来讲，我有6个基本的看法啊。第一个就是中国的现状啊，现在我应该说人民对政府是有不满啊，这个我想政府自己也承认，所以才要去搞反腐败嘛。而且人民对政府是不相信、不信任。你现在问问中国人，多少人说真的是很信任政府？我觉得就是诚心诚意真的很信任的人没有那么太多了。但是呢，你必须得看到，现在的中国人对中国政府是可以接受的啊，这是个非常吊诡的现象。这就是西方人看不懂中国的地方。他一方面他知道中国人民对政府不满，一方面他看到中国人民拥护政府，他觉得中国人怎么回事？这恰恰就是中国非常unique非常独特的地方，就人民很不满，但人民还拥护你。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我觉得有2个原因。第一个就是你找不到替代的，对不对？那你不让中共统治，你让谁统治？让我肯定不行。坦率讲，没办法统治中国。我现在上课我头还晕呢，你说要管中国，完全管不了。所以就是找不到一个替代品，那大家就只好接受中共。这就是既不满又拥护的原因之一。第二个就是你也无法替代它，就算你不满，你怎么办？你推翻它，谁打得过它，对不对？20几年前我们试过一次这样，就完全被他打败了。就是你也无法替代，因为没有替代，而且无法替代，所以大家虽然不满，但是还是可以接受。这是我对中国现状的第一个判断。第二个判断就是大家都说现在的一党专制包括习大大来集权的这件事情就是这种一党专制集中力量办大事，是不是也带来效果和好处？就是中国崛起，是不是由于这个导致的我觉得这一点是我们可以再去思考，也许一会儿可以大家讨论就是所谓的新权威主义把一个权力集中到一个强人手上，确实能够带动国家的发展，借助一党专政也能推动经济的这种高速的崛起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动机是什么？就是权力集中在一起，你的动机如果是为了政治改革，这个我是可以接受的。如果你集中权力是为了说去延续你红色江山，我觉得那个就是另外一个动机，那就是我不能接受的。所以当我们在考虑中国改革问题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大家很少去思考一个问题，就是改革的动机是什么。所以我觉得促使大家可以多思考一下中国改革的动机到底是什么。习近平做这些事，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是为了人民福祉呢？为了个人集团利益呢？还是为了什么巩固统治等等？第三个就是中国现在经济发展非常好但经济繁荣这件事是不是绝对的好事？这个我觉得大家也可以思考。有这个道理说经济繁荣就绝对是好事吗？我觉得不一定如果创造繁荣和制造危机成为一体两面的话，我觉得繁荣本身就是给中国带来动荡的一种可能性，而这恰恰就是中国的现状。就是我们知道，随着中国经济增长但是中国的社会也越来越不稳定。这也是我们在观察中国的时候看到一个非常麻烦的事情，就是你很难理解的事情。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因为我们的经济发展我觉得是一个改革路径的问题，它带来的副作用就是社会越来越不稳定，所以早晚中国会面临这个瓶颈，就是你的经济发展跟政治稳定之间会相互冲突，然后前者导致后者，就是经济发展越快，社会越不稳定。所以现在中国也开始想让经济发展慢慢slow down一点。但如果中国经济发展慢下来的话，稳定是不是能够维持？这个问题也很大。所以这个也是关于考虑今天中国现实，你要认识中国的话，我觉得大家可以认真去思考的。那么第四个问题就是关于现在中国社会出现的社会不公贫富差距。
那么有一种言论就是说，就是资本主义发展过程中也出现过这种情况。那我觉得这个完全不一样，就是在资本主义工业化发展的过程中，当然也有社会不公啊，也有贫富差距，可是同时整个社会在逐渐的民主化，而它选举权也在逐渐的扩大，反对党也可以允许存在，所以它是用政治改革来减缓一些经济上产生的不公正，这是资本主义的发展路径。而今天的中国呢，是一方面有社会不公，另一方面政治上是越来越疏解，所以这个跟原始资本主义积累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我觉得不适宜做这样的对比。这是第4点啊。第5点，我觉得就是中国到底有没有在慢慢的发展一些民主啊？因为有些人认为你也不能说中国一点都没有进步，可是我觉得这涉及到我们对民主到底怎么看。我觉得民主有它基本的定义啊，就是一正一反两个基本的定义。正的方面就是选举，有选举就有民主，没有选举就根本没有民主。那中国有没有选举呢？完全没有。从这点来讲，我觉得中国就是没有民主的，没什么可讨论的，对不对？有人说中国初级阶段的民主啊，什么这样民主那样民主，没有选举就没有民主，这是最基本的政治学常识。另外一方面，反过来看，就是只要一个国家还在以言治罪，这个国家就谈不上民主。那刘晓波的入狱已经告诉我们，中国就是没有民主。刘晓波除了言论之外没有做任何事情那就是给他判了罪啊，什么关起来。所以我觉得说中国已经在某种程度上推进民主这是因为对民主这个概念完全不了解的误解，这个是我不能同意的哈。最后一个就是关于今天中国的民族主义和爱国主义的问题啊，我认为这就是台湾同学可能很关心中国大陆的民族主义，我觉得大家也不用那么担心，就是中国到底有没有真的民族主义这是我们中国沙龙常常讨论的问题啊。就是真正的民族主义，你比如我举个例子，你现在拿100个美国绿卡，对，到北京街头免费发放，20分钟之后回来，如果你的绿卡都发不出去，我就承认中国有真正的民族主义。20分钟之后你空着手回来都发出去了，我觉得中国民族主义就是假的，对不对？真正爱国的你要美国绿卡干嘛？那么大家可以想想看啊，如果现在真的拿100个绿卡到北京街头免费发，你说发得出去发不出去？我想来自中国的同学心里很清楚。所以中国的民族主义，我觉得跟我们过去学理上讨论的民族主义完全不是一回事。它并不是我们过去看 nation state 的发展过程中的那种 nationalism， 它背后有太多的水分在，有太多的其他的情绪在。它的国家建设没有完成的情况下，不可能有一种真正的民族主义的出现。我觉得这点台湾同学在看中国的民族主义的时候看得有点太夸大了其实对中国来说，我觉得民生问题自己身边的具体的这些民生问题，对大部分老百姓来讲比解决土地问题应该重要的多这是我对中国做的可以说6个基本判断吧。我其实当然也准备了很多关于中国的问题了，但是我觉得我们咖啡飞肉的精神就是讲者不要讲的太多，而且我们也鼓励大家就是在座的各位发表你自己的观点。你就说刚才我觉得你那个观点不对，然后说你哪里不对，连提问都不是我们咖啡飞肉非常鼓励的，咖啡飞肉鼓励的就是你去反驳讲者的观点。所以以下我大概就讲到这里，那么以下就开放看听有没有同学能够提出反驳而且言之有理的反驳，希望能够大家发挥这种咖啡飞肉的精神。好，我就开这个头。好。这就是聊天咖啡飞肉对，所以以下进入聊天的程序。好，现在我们进入聊天的程序哈。谢谢王老师用一个很精简的这个帮我们来做了一个开头哈。那我相信其实王老师跟他那个资料准备的厚厚一点，但是他为了要来让我们 Coffee Fellow 的精神能够继续延续下来的话，所以他把这个很精简、很快速的呢，把他所讲的这些东西，他对中国的6点判断，还有中国现在发生的问题或者不败的这个问题，做了一个很精简的跟我们那个说明。我们大致上有一个轮廓。那有这个轮廓之后呢，我们大致上就可以开始进行来讨论我记得我看过的这个我记得明老师写的那个第3种中国的想象那一本书里面主要是在谈这些问题的我们一般来讲对中国有2个看法，一个就是什么，就是那个就是说中国威胁论就是说中国的经济发展会对中国造成会对整个全球造成一个强大的威胁。但是另外一个论点呢就是中国机会论。你现在如果不跟着他，你如果不参与他，那么呢可能很快的我们呢就比方说大家说锁国啦，然后可能就会被在经济上可能很快速的呢就没有办法跟这个世界来接轨。就大致上是他的2种看法。
但是呢，吴建民老师他写的第三个看法呢，其实也就是说，第三种，大家都忽略了第三种，也就是说，其实中国的公民社会和台湾的公民社会其实可以多交流的哦。国家归国家，但是不要以为国家就整个代表中国人和中国其实不见得是一样的哦。那也许它里面内部的一些问题还有矛盾，其实刚才王丹老师已经大致上跟我们来做一个剖析了哦。所以如何去面对这些问题，如何让这个如何让台湾还有中国，国家的发展，我想说一定是建立在人民的这个幸福之上，这国家的发展才有意义，对不对？哈，那如何让这个国家的发展的同时呢，让人民能够同时这个得到的幸福？我想这个也许我们可以在接下来的时间，我们一起来共同讨论，好不好？好，那我想 Coffee 的进行方式，我想是这样子好了啦，哈。三个同学来，先3个同学举手，然后我们一轮3个问题，这样好不好？好不好？那就也不见得是问题，你来发表一下你的看法哦。然后刚刚王老师也特别讲说，更希望的是你能够提出你的看法来反驳，我们来反复辩证。这是台湾社会可爱的地方。我可以发表我的自己的看法，但是我永远保持一个谦卑的态度。那个谦卑的态度就是说，我不敢说我讲的永远都是对的。好，那我在发表看法的同时呢，我也保持着一个愿意聆听你的看法的见解。好，那在这个同时呢，我们相互来辩证，让我们彼此的想法都更精致，都更成熟一点。好，来，看哪位同学？第一位。就是还是自我介绍一下，让我认识一下。以后我也老来嘉义这边混，不定什么时候在哪个酒吧。王丹老师你好，我是来自中国大陆的学生。就是我想问一下，就是关于你这个观点有点不同意，就是说，中共是为了通过腐败来笼络社会精英，这一观点，其实我是不太同意的。因为每个人他想从政的话，他都是有一定的动机的。而且想问一下，在座台湾同学有没有想从政的？有啊，已经选过嘉义市市长的李老，对，就请问一下，您那个参选从政的动机是什么？回馈社会。对，回馈社会，还有呢？如果可以，就说了，每个人从政的动机不一样。像刚这位先生他是为了回馈社会呢。那在中国呢，有没有呢？也有啊。只不过相对于中国和台湾来说的话，共产党它是把回馈社会的机会给限死了，就是说你想回馈社会，你要先入党，而不是说你就是一定要为了腐败才才入党才当官的。因为你现在大家都知道，在中国的社会的话，想从政的话，必须有一点基本就要先入党。所以说入党其实我觉得就是一个门槛，就是说入党就是为了腐败。就是说如果这位先生的话，他生在中国大陆，他想回馈社会的话怎么办呢？不能光说做嘛，他不能光说，必须要有行动的证明嘛。首先呢，因为这个社会的大门槛就是你必须要入党，所以说就是这样。OK， 好，谢谢你观点。其实我同意你的观点，我跟你讲啊，我其实有点大家要经历过或者听说过1957年反右运动哈，你知道那时候毛泽东干一件事，就叫引蛇出洞。所以我其实刚才有意的讲一些比较刺激性的，就是为了引蛇出洞啊。要不然这样没有不同意见实在是太无聊了。所以当然我也不是说中国每一个人都是入党就是为了腐败，我们都说的是个程度的问题。今天我们很多的大学生入党，坦率讲，如果真的是在言论自由的环境下去做个认真的民调我们自己心里有数，就是大部分大学生你说他入党是为了什么，对不对？他当然有少数人真的是想回报这个社会是为这个社会，但是据我了解，应该大部分人就是觉得入党才能当公务员就是还是为个人前途去考虑，这是我的看法。我不是说没有任何一个，我相信你应该就是为了改造社会的一个，听都听得出来。希望中国像你这样的学生多一点而已但是目前来看的话，至少以目前状况来看的话，我个人认为事实就是比例上应该是，也不一定说是为了腐败了，至少是为了个人前途更好的考量。否则的话，比如说我们可以辩论，我就可以反问你，你说他入党是为了什么？像你说的，就是为了共产主义，或者说为了让这个社会更好。这种人，你觉得在中国内占多少比例？你有没有调查过，或者有没有这样民调？我觉得这些都可以再去思考。但我的意思没有完全否定我说每一个人就是入党都是为了去腐败，我只是说大部分。那我们现在努力
致力于改变的就是让更多的人加入政治，不是为了腐败，而是为了去改造社会而已。还有没有什么？好，你要不同意见？我现在说不多，我刚才坐的椅子坐的我有点痛。就是我还想问一下那个王老师，关于这个说关于言论自由的话，这个观点怎么看？您是认为那个任何人都有说话的权利，任何人都不应该因言获罪，还是说有限制的言论自由 ？OK， 我们对言论自由，谢谢你，就这个问题吗？差不多。OK， 好，请坐。其实我前天刚写过一篇文章，我是去听林义雄先生讲民主，他也讲过这个，我其实就是盗用他的观点。他说，言论自由当然不是绝对的了，只是我们很多人其实发表的是歪曲事实的言论，啊，发表歪曲事实的言论这个行为，我觉得就不能属于言论自由的范畴，这就是我对言论自由的理解。如果不是的话，你要实事求是，你应该讲什么都可以。但如果你是歪曲事实啊、捏造这些东西而出来的言论，就不应该受言论自由的保护。所以言论自由也不是绝对的，这就是我基本的看法。那我只能说，有些人说如果言论自由，说什么都可以啊，就是那还了得啊，就这个社会什么各种意见都有。我觉得这种观点逻辑上是不通的，因为我们一定要知道，就是我们平时很多的讨论问题的方式，基本是没有经过逻辑检验过程的。比如说我们常说，如果游行示威什么改成报备制，然后就会出现每天都有人上街的情况，你就可能嘛，大热天的，对不对？接下来到7月了，谁呀愿意上街，对不对？街上没有冷气，那就根本不可能出现什么言论自由有了，然后就是大家都开始胡说八道，这种情况我觉得也不会发生。每个人都有基本的理性，而且你胡说八道，别人会告你，有种种的限制。所以我觉得基本上言论自由是我们应该去大力去保障的。我们不能以言论自由的极端状况为理由去限制言论自由，因为那种极端状况在我看来几乎是可以忽略不计的。这就是我对言论自由基本看法，就是第一，言论自由也不是绝对的；第二，但是对言论自由我们应该有近乎绝对的保护。台湾有对言论自由这个几乎的保护了，可是这个保护好像让我们沦入于好像说，什么说什么都可以的这样子哦。但是我至少是觉得先求有再求好哦。我们台湾可能是要让言论自由的品质更高一点，让言论的品质更高一点但是我们至少先有了言论自由的。好来，那还有没有接下来的同学？老师这边，这边，在这边。王丹先生您好，首先我听到您的这个口音，我觉得特别熟悉。北京的是吧？对，我不是北京的，但是我是在北京上学。我听到了您的口音是中国大陆的口音。对，所以我很熟悉您的口音。就是当您89年的时候走上街头的时候，我第2年的时候出生了，我是1990年出生的。在提醒我，已经变老了。对，今年已经是25岁了。在这25年当中，我看到的更多的是中国的发展和中国的进步。中国用30几年的时间完成了资本主义200多年完成的事情。中国有一句老话叫"吃水不忘挖井人"。其实我们现在大学生也好，就是研究生也好，还有社会一些成员也好，如果你做一个调查的话，你会得出一个很显而易见的结论：没有人去反对中国共产党。而且就是说，可能台湾的学生不是很了解我们所经历的一些变化，就是我们是住在平房里面，然后从平房走到楼房，然后拥有自己的汽车，然后拥有自己的更多的一些，我们感到的是物质上的进步，我们也同时感到了社会的进步，也感到了人与人之间的那种和谐。所以我想问的您，就是说，您认为什么样的民主是真正的民主，是可以推动社会前进的民主？因为中国的历史跟西方的历史是不同的。在文艺复兴的时候，就是14世纪到16世纪，欧洲经历了著名的文艺复兴运动，然后他们又在17世纪、18世纪经历了思想解放，有一个叫启蒙运动。卢梭提出来那个社会契约论，就是那个社会契约论讲的是权利和义务，但是在中国是没有经历过这些思想启蒙运动的。中国是在1840年被迫打开国门，然后经历了西方的这些坚船利炮和西方的蹂躏。所以在中国的民主是需要过程的，我觉得不是照搬西方的民主而直接的进行的一种民主。
好，我暂时想说的就这么多，谢谢。好，谢谢。那你的观点比较普遍啊，还是让我们中国上就是常讨论这些观点啊。我先从最后来说啊，就是我们中国的民主也不应该照搬西方的民主啊。就有人讲过要照搬西方民主吗？谁讲的？在哪里？哪本书？你可以给我举一个具体例子吗？其实我们关于中国的讨论，我们后来发现很多的说法是道听途说，对不对？比如说你去查查海外或者中国的中共的反对派，包括我在内，你可以查我所有的言论，我们有谁在哪里讲过要照搬西方民主吗？没有。那如果没有的话，你的刚才这个批评就无的放矢了，对不对？所以我建议你就是说，你还应该查到具体的资料啊，不要我们年轻人就是这个样子，就是其实不应该道听途说，应该你确实抓到了我们的辫子尾巴再来说，要不然很容易就被我驳到。像我们活到40多岁，我们那么狡猾，对不对？你要这样不严谨，一下就被我抓到，就是让你说谁说过，或者说你说我说过吗？照搬，其实我们从来都没有，这是共产党给我们扣的帽子。我个人就从来不主张照搬西方民主，因为我政治学上讲，我根本就不认为存在西方式民主这个东西。我到处演讲我都是这么讲的。你要是看，我们这位大陆同学的意思可能认为，所谓照搬西方民主，就是说我们也用选举的制度来选举我们的国家领袖，或者选举我们的地方的首长。这样的情形，其实来讲，我们会感觉到目前的状况，如果说以台湾为例，或是以美国为例，它是耗费了很多社会的资源，过度的耗费社会资源，而实际上就是说，因为要连任，或是要保有这样的一个席位，过分浪费了社会的资源，所以这一点可能是他讲什么照搬西方民主的一个方式。OK， 不知道他的解读你同不同意啊？那我继续回答你刚才的问题啊，就是你刚才讲到，我完全可以理解中国这些年发展进步，因为你们就是这一代成长，应该属于90后这些啊。那我就想问你一个问题，你有没有想过这些发展和进步的代价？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啊？就是为什么我们作为中国人，我们眼里看到的都是发展进步，而我们就是回避一个东西叫做代价。这个代价已经严重到了在我们的首都。我们的中小学有的时候都要戴防毒面具，小学生在自己的首都呼吸都成问题了。这个雾霾我们都看过，柴静的穹顶之下已经严重到这个程度，它是不是代价？我跟你讲，郑州发展的非常快，被认为是什么中国的香港啊，高楼大厦。郑州就是我离开郑州的时候就是一片荒芜，现在据说郑州就是非常非常快啊。那我也承认郑州发展的很好，可是在这个快的情况下，你要去看新闻，前2年我报纸也写过。曾经在1周之内有2个民工就冻死在郑州的立交桥下，没有房子，而郑州一个房管局的局长的女儿自己有14套，这个难道不是事实情况？这是国内媒体报道的。我就想说，我们中国的年轻人啊，如果对我们这个国家负责，有良心的看这个社会，为什么我们只看一面不看另一面？发展和进步当然好，但是如果我们是个做生意的人，我们这很多管理学院的都知道，赚钱这件事你也得考量成本的问题，对不对？如果一个发展和进步，它的成本高于发展进步带来的利益，这种发展和进步就不一定绝对是好的。所以我们现在不是要来看中国有没有发展和进步，我们是要来看中国现在的发展和进步和它付出的代价，然后来做个对比，哪个更好，哪个更不好。这一点上，我觉得可以有不同意见。比如说，你认为我们付出的代价是值得的，代价小于成就，我可以同意啊，这个。但是我认为，比如说代价是大于成就，因为它不可能持续，而且带来的问题以后越来越难解决。从一个100年的长远发展来看，现在这种竭泽而渔、耗尽资源，靠投资拉动的这种经济增长，只是带动了短时的经济增长，长期以来把中国的环境破坏掉。从永续发展的角度讲，其实得不偿失，这是我的看法啊。所以我的意思说，看法可以有不同，但是我们不应该只看成功的这一面，不看它付出的代价。这个你可以再去思考，就是这个代价影响，因为这是基本的同理心。就是我同意，比如说，我可以理解你的心情，你们原来住平房，现在住楼房，过得越来越好。但是你有没有知道，其实中国还有很多人生活没有像你们这样过得很好，有很多被拆迁的、自焚的，有没有？这种事情也有。有没有人因为信仰，比如说法轮功或什么，然后就是完全就抓起来了？有没有人像我这样的，因为就是跟政府有立场观念不同？回家都不可以，母亲节就不能回家看母亲的。难道我们都不是你的同胞吗？你们就是做中国人，就是只想自己不想自己的同胞吗？
或者只想到得到好处的同胞，不想到那些受到迫害的同胞，这样的年轻一代可以这样吗？对不对？如果有良知的一代，就是各方面都应该想到，来综合考虑国家的发展。我觉得这个态度才应该是正确的，这点是可以跟你做一个讨论。我并没有否定进步和发展，但是如果我们详细的来谈的话，其实这个进步和发展付出的代价，我个人认为实在是太大了，有点得不偿失了。如果不是这样的话，现在也不会去调整经济增长方式。中国一切问题我觉得出现就是增长的太快，经济发展步伐发展的太快，所以你的能源、环境资源都跟不上，才导致了很多的社会矛盾的发生。如果你慢一些的话，社会发展就更健康一点。所以我还是觉得现在的这种所谓的进步和发展，其实是非常有问题的，它是不能够持续的，它也是不平衡的。你比如说 GDP 确实增长很高，可是我们的教育呢？如果我们的教育真的也是随着 GDP 增长发展的非常快的话，会大家都想去国外念书吗？我们全民的道德水准呢？今天中国人的道德水准，当然我们自己内心很不服，可是我们走到国际社会上，大家都知道，连我们自己的旅游局都发布布告说，我们出去要文明一点，我们的道德也在下降。那你作为一个执政者，你不是一个经济 CEO 一个执政者是要领导整个国家和社会全方面的进步。而共产党执政这几十年带来的就是一个经济的增长，其他的方面到底有多大的进步？包括政治民主化就更不用讲，对吧？这就是我常讲的，我们如何来认识一个真正的中国。中国不是只有经济增长，不是只有高楼大厦。像我们中国沙龙有时候带同学，比如去宜兰，我不知道你去没去过宜兰啊？你知道宜兰他们有一个什么4、5层以上的房子，其实很多人觉得就没有高楼大厦什么，我们路上看了内心就是感慨万千。你要是我觉得真的我也想住在那样的环境，青山绿水，没有空气污染，那一定是上海、深圳这种高楼大厦、雾霾，那才叫现代化吗？到底什么叫做现代化？这个我们也要再去思考。现代化真的就是 GDP 增长，然后每个人腰包里钱多，还是说宁肯钱少一些，但是我们空气好一些，幸福经济？这个我觉得都是做国家领导人应该去思考的，而不能说把所有的治国思维仅仅局限在经济增长上面。那你刚才说的论述，我觉得其实都是经济增长为核心，这就是89年给中国带来的一个很大的负面价值，就是它导致我们这个社会的一切思维都围绕着经济发展的思考。可是这个正是最错误的一种思维方式。我觉得一个国家最重要的探讨不是这个，而应该是道德上，应该是环境上。